等一下隔壁。好，第一点是猫咪吐司，爱天空，好，走走走。它那边有点爱丽丝的风格，挺多店。对，还有很多特别的装潢。可是我们有没有走反呢？星巴克在对面，哎，就在那而已啊。猫咪吐司，哎，它的门是那个甜甜圈哎。你可以买那边那个是什么？饼干跟硬的哦，生吐司边，边比较便宜，好可怜。蛮多的，分量蛮多的。边比较分量比较多。我没有吃过生吐司诶，我也没吃过，那想会有差别吗？可以吃听吃看。说有人觉得比较好吃，好，来吃吃看。它还有口味，哪一个比较好看？我们可以一起吃，黄金奶酥吃吃看。跟原味。先拿着，我看一下别的产品。看明天的早餐哦，明天早这条哥还有看猫咪的脸，猫包子，好好笑哦。这很像《猫咪大战争》里面会出现的。的生活。那里有小维的份吗？可以耶。没有想吃。如何？耳朵大道，耳朵大，好吃吗？甜甜的，有什么特别的感觉吗？跟一般的吐司比起来它比一般吐司贵了 N 倍，N 倍啊！贵了10倍耶！它是因为耳朵的关系，就是哦，太多边边了。这里很好吃，这边。哦，有吃到里面。对奶酥的部分还蛮甜的。嗯，然后这里很软。可以。海战茉莉文具房。哦，对，就在那。那你就看好好笑，都太近了吧？哦，看地球的时间都走。对，都走到了。很漂亮，可是里面有点挤哦。好香哦！刺猬笔，变形的米菲兔，觉得如何？对，它是生吐司哦。对啊，我觉得你们要再吃一下。但没有吃到，好像没吃到奶酥。吃。把那个奶酥看看。它奶酥好厚，我觉得太赞了。好。差点就过。我觉得如果超饱的，干脆买那个中排的。到了，从右边进去，漂亮哦。我穿雨鞋。哦，这是雨鞋吗？好可爱哦。
嗯，对对对，有定位的。我来过一次。啊，你来过？对啊，因为莫奈说这里可以拍照吗？可以带单眼来拍照。哦，看照片。然后我就拍到一堆狮子，当然超近了。整个就是有笔又有纸，又有素材，什么都有。写实版，对，是写实版的，裤子也不错，很精致。然后看爱丽丝在哪里？看裤子也不错，吓一跳。爱丽丝是写实版。这个是我放贴纸用的，对，就是这边是放大张的贴纸，然后小贴纸我是用他们宝可梦的卡套，这样小贴纸就不会太深拿不到。把它改掉。对啊，我想说，我还是直接盖成明年的。好可怕！好可怕！好可怕！大家不要走散哦，会没有网路。真的没有我想象的那么，就可能会吵架，人山人海，那还可以坐下。这个是香草的，好谢谢。然后这瑞草给谢谢。有热闹的感觉。对，有热闹又不会太挤。哦，原来是那里啊！结束了，加长的感觉。第一次看烟火，哎，不是第一次，第一次来这里看烟火。没事，我还在，我还在。沙丁鱼。好喜欢跟着大家一起的感觉哦。那你不要往那边，哎，